右侧耳道痛，右侧耳道痛，是吧？现在外星人决定了，准备要用重量飞碟产生这狂风，产生狂风的时候，趁着狂风的机会，可以把那些不太好的飞机可以趁机砍掉一些不太好的飞机这样的话，外人以为是风引起的外人以为风引起的，而内行或者知道的人就是外星人真的就是住在窗户能看所以呢，明天会刮很大的风刮很大的风然后在风的过程当中会有一些飞机的意外这个也就是说，一方面在催着川普总统快点行动，另外一方面就是不要让人家过度的把这件事情呢攻击到川普总统外星人也是用心良苦是这么一回事。好，知道了，再见。